法国千年石棺流水之谜。在法国阿里修尔特什村有一座古老的教堂，教堂里有一口奇怪的石棺，石棺内常年流水不断。据石棺上的文章记载，此棺乃1500年前由能工巧匠用整块大理石凿成。公元960年，村民们把从罗马运来的波斯公爵桑特兄弟的2具尸体入殓其中，并在棺盖上穿一个小孔，安上一根铜弯管。数年后，一股清泉突然从棺内经弯管向外流出，昼夜不停。经反复检验，泉水无任何异味，是不可多得的饮用水。1970年，英国《泰晤士报》悬赏10万美元，奖励能解开石棺之谜的人。但30多年来，19个国家的100多名探秘者先后到来，但千年石棺流水之谜迄今仍未揭开。